好，下一位是来自台北市政府市长室的专员，他要提台北市的公用闲置地的平台。好，各位好，我叫王宝轩，现在市长室工作，但今天是代表台北市青委会来提案。那之前也咨询过一些社群的朋友，那为什么我们要做这件事哦？因为我们看到的问题是，台北市有非常多空的、没有好好利用的闲置的空间、房子或者是土地，放着长草或长青苔。那我们想要解决这个问题，认为如果政府机关不知道怎么用的话，引进民间的力量，让大家知道它在哪里，并且它的属性，一起来谈我们怎么活化台北市的空间。但是我们就在问说，现在到底是有什么办法处理这件事情？那我们想知道，现在如果一个局处要活化这个资料的时候要怎么找？后来我们发现，我们的网站上充满了 Excel 表格，就长得像右上角那个图。而且每个局处如果要活化，社会局要活化，要发文给财政局，财政局再告诉他土地的状况，然后可能再要发文给都发局，问说这个的建管的规定是什么，再发文给地政局，等于是连自己局处里头该怎么活化空间，以及它的容许使用项目，都必须用一大堆公文来处理。所以我们公务员就像下面那一张，我们觉得这办法简直就是太荒谬了。我们在青委会大会里面跟市长提案说，这实在是太古老的东西，我们其实有更好的方法去处理这个问题。于是我们就帮自己挖了一个大坑，就是我们认为我们应该把各局处整合起来，做一个整合的查询平台，并且在有一天当它成熟的时候，可以对市民公布，引进民间的力量一起来处理台北市的问题哦。但我们就在那个青委会大会上展示了两个例子，一个其实是从居林一社群出来的一个成果，就是这一个天龙特工地，但它处理也只有台北市的闲置的土地，以及另外一个是纽约的一个NU Common 的网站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上面其实还有房屋的样子以及里头的闲置空间，让市长知道说这个世界上其实有更好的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。我们谈了这件事之后，在大会里面做成了决议，就是我第一条十二月二十六号市长主持的时候说，好吧，那就做吧，我们先把平台建起来，至少要知道所有的空的房间房屋跟土地在哪里，才能谈下一步活化的可能。那这个决议做了之后，我们其实开了一系列的会议，拉了一堆局处来，因为我们想知道如果要建起这个平台，到底资料在哪里，资料长什么样子，并且行政部门愿意做什么协助。它非常的困难，我现在站在这里，我不会做简报，也没有资讯背景，但是我知道怎么跟公务员打交道。所以如果大家有任何需要，我们接下来会尽量的努力。而为了推坑，今天我们准备了几样资料，包括现在你看到的闲置土地清册以及闲置建物的清册，这都已经是在开放资料平台上任何人都可以使用的，以及土地的数字地籍图，但是它没有全部，因为他们删掉了一些上面有人占用的，以及已经太狭窄或是太机灵而没有办法运用的。但我们还带了一个红色字的部分，这东西是我要用生命保护的东西，就是建物的数值图档，它包括整个建物的样子以及它的坐标。那这东西因为是要付费的，所以我不能流出去，它现在只有公有机关可以用。但是我们希望做出一个 demo 来，可以说服市府把这些东西全部都开放出来。而且现在为什么都是公有非公用？因为我们只跟财政局打成交道，所以只有非公用的部分。但我们希望最后可以全部释出，那最后有一个历史图纸的档，因此今天的坑就是上面这一个。我们希望我们可以走出第一步，再说服整个市政府走下一步，把所有资料都开放出来，最后解决我们一开始提出的问题。谢谢。谢谢。好，宝轩开了非常多次会，然后出了很多就是挖了很多坑哦，然后厘清了很多资料方面的东西，然后跨局处的问来问去。请赶快，我再帮你。好，OK，发起。